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莲花楼，李香怡会沦落如此，10年前就注定结局，只因她太重兄弟情。看过电视剧《莲花楼》的人都知道，在里面有一位意气风发的少年，他相貌英俊，天赋异禀，身着一袭红衣，狂傲至极。他可以说是100年来难得一见的练武奇才。15岁时打败血域天魔，成为天下第一。16岁创建四顾门，号称天下第一门派。17岁自创内功心法扬州慢，而且他还身怀轻功婆娑不和香宜太监，凭借一身本领，20岁时便成为武林盟主。此时的他自信且充满自负。当年他曾说过这样一句话：江湖有四顾门，有我，奸恶邪祟定会寸草不生。不难看出当时的他的有多么狂傲，完全忘记了江山代有才人出，这句话也正是他的狂妄自大害了他。李香怡不仅狂妄，他还特别张扬。记得在剧中有这样一段，李香怡为了博心上人一笑，她竟然在剑上面绑上丈许红绸，跃下屋檐之上，红绸舞剑，让城中万人空巷。在下雨天，他还不打伞，用超强的内力将雨水弹开，保持衣服干净整洁。他曾对师兄颐指气使地说：四顾门没了谁都行，没了李香怡不行。也正是这一句话，为他自己送上一条死路。毕竟他的师兄丹孤刀是一个心胸狭隘之人，两人之所以争吵，也是为了消灭金渊盟。可李香怡不想任由朝廷摆布，于是就私下和狄飞升立下盟约，两派之间5年内和平相处。可丹孤刀一心想要复国，如果不能够挑起这两大江湖门派的争斗，那么自己肯定是复国无望。对于李香怡，丹孤刀还是很了解的，毕竟两人从小一起长大，亲如兄弟。于是丹孤刀就想到一条计策，让自己假死，挑起四顾门和金渊盟的大战。果然，当李香怡得知师兄丹孤刀被金渊盟3王杀害后，立马就召集门人向金渊盟发起进攻。李香怡和狄飞升两人在东海之上大战3天3夜，最终狄飞赢了身中必查之毒的李香怡半招，两人双双坠海。这场大战导致双方门派死伤惨重，四顾门更是付出惨痛的代价。众人都感觉这一战李香怡凶多吉少，于是萧子金提出要解散四顾门。而李香怡正好赶回来，听到这句话，他看到地上死伤的兄弟，内心无比悲痛。此时的他身中剧毒，只剩下1成功力，于是便悄悄地离开了。此后李香怡便化身李莲花，她的性格也由此大变。她不再是那个年少轻狂、高傲自负的李香怡，她变得随和、慢悠悠，一副无所谓的样子。她开始以一种淡泊名利的态度重新看待江湖，过着平常人的生活。虽然名字换了，性格变了，可内心的自责和内疚却没有减少1分，因为他始终感觉是自己害死了师兄，而这份愧疚伴随他10年之久。